只要能入主宁安宫，付出一切代价，我都甘心情愿。朱砂玉笔，定人生死。 一切仿佛一场梦。曾经，我亏欠了很多人。长征，你帮帮我，这次过后我就做个好人。我宠出来，自有我来取。有些东西你给不了我，可他呢？ 选您想要活命，只有先生能帮。这天底下谁都有资格逃走，可唯独我不能。我想把过去遗憾的、做错的尽力挽回。张大人可相信？ 前世注定，在下更愿相信眼前之事。恭迎殿下，寰宇古都，归于故都。宁儿，你究竟在怕什么？可冥冥之中，总有一双无形的手，将一切拨回原位。仇既报，怨既偿，到头来，你到底是谁？ 繁华地，真斗场，满腔错愤。何人夜闯京城？ 边关急报，请见圣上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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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果然是大越贼子，前脚派使臣成了国书，提议联姻，后脚便急兵边境屡屡挑衅。圣上。 大越此举，分明隐含着威胁之意，是在告诉我大前，若不许之以力，便要动之以兵，尽显豺狼本性。圣上，大越自太祖年间，便被驱逐出我大前境外300里，多年来，燕家军半数兵力驻守边关，以震慑大越。如今这平白无故的，大越何来胆量，犯我边疆呢？ 姚大人有所不知，这边关兵力本该3年换防，如今燕氏流放，失了主帅，所在驻扎者伤亡惨重。若按旧例与通州之兵力轮防，则需大批军饷。大约定是眼见如此，才起了疑心。江尚书，臣在。如果现在与大越开战，户部可以筹措多少军饷？回圣上。 近3年间，怀州水患，黔州蝗灾，朝廷屡次减免税赋，所以现在正是国库空虚之时。若要兴战的话，恐是为难呐。唉，轮防不行，开战也不行，难道就等着大越兴兵南下犯我大前？圣上，老臣愿领兵前往边关，攻换甲胄，请圣上应允。 圣上，臣以为不妥。哦，为何？战事主要在兵，而兵士主要在帅。定国公久为领军，疏于兵事，对边关战况并不熟悉。且江南赈灾款贪墨一案尚未查明，国公仍是戴罪之身。若此时挂帅出征，怕难堵天下悠悠众口。张彻，那你是要让我大前忍辱退让？送公主前去和亲吗？这领兵之事，
事关重大，还需慎重。听清所言，你有更好的举荐。圣上，若大前真要与大越一战，为国计，为民计，燕穆老将军，是最合适的人选。哼，荒唐！圣上，勾结逆党就等同于忤逆犯上，那燕穆已流放千里之外。 哪里还有资格统帅三军呢？臣虽有过在身，但臣对大前、对圣上是忠心不二。臣愿领兵前往边关，戴罪立功，为圣上尽忠。就算是马革裹尸，也在所不辞。罢了罢了，此事朕再思虑一二，容后再议。 薛远，就他那一把年纪了，被九色掏空的身子，带兵打仗，骗鬼呢吧？这薛远是个无利不起早的人，这请战之策，怕是没那么简单呢。他手中私兵不少，若趁着这次机会带兵北上，经过几番战损之后，便可悄悄将自己的私兵纳入军队，这就成了他控制大前的筹码。 这老王八，果然阴招不断，那咱们怎么办？今日在朝堂之上，我本想趁着这大月进犯边关的契机，迎回侯爷和燕翎，没想到这张遮也有此心，早我一步向圣上进了言。圣上答应了。圣上要是答应了，他还用得着那么一副愁眉苦脸的样子吗？没答应啊，那圣上不会真的让公主和进去吧？ 还是说让薛远那个酒囊饭袋领兵去啊？薛家对圣上而言是豺狼，燕家在他心中又何尝不是虎豹？他费尽心思才拿回燕家的兵权，不可能这么容易就让燕家起腹的。圣心难测，这开战还是和亲，全凭他一念之间啊。夫人。 您真的不去看看大姑娘吗？嗯，她那么喜欢贵，就跪着呗。夫人，其实事情未必有您想的那么严重。别家的适龄女儿不也去参选了吗？薛家总不可能谁去就害谁呀。但别家的女儿没有得罪薛家，更没有跟林子王有私情，闹到现在，圣上和太后都知道此事了。我辛辛苦苦教养她十几年。 可不是让他去跳火坑受苦受难的呀，夫人。外面有人自称是长公主殿下，此时正在前厅。这长公主殿下好端端的，怎么跑到咱们家里来了？夫人不必担心，看着不像是出了什么事。殿下一个随从都没带，打扮的更是有些…… 走吧，江夫人，臣妇参见公主殿下。不知道公主殿下大驾光临寒舍，微服出访，夫人不必拘礼，我是来找宁宁的。哦，殿下怎么突然出宫了？还不是因为惦记你啊。 这里果然有京城最美的景色，怪不得燕翎以前总跟我吹嘘，原来宫外竟这般精彩。
没有人天生愿意被困在牢笼之中，外面的人拼了命想挤进去，可一入宫门才发现竟是此生难回。是啊，谁不愿意离开那儿呢？只可惜燕林有的选择，而我……殿下，往日你瞧着我开心，其实那是我装出来的样子。宁宁，一开始你也同他们一样，觉得我就是个爱繁华热闹、娇气跋扈的公主吧。其实我知道，我呢脾气不好，学识不好，旁人敬我畏我，但不会与我交心。只有你和燕林会同我说些真心话。如今燕林走了，二哥就快选妃成婚，阿叔又弄成这样，母后与皇兄之间也是暗流涌动。我原以为我只要这样快活下去，这些事都能与我无关，可惜啊。人生在世，自然各有各的责任。殿下生而高贵，免受寻常人家饥寒之苦，又能成日与亲人相伴，还结交过许多朋友，虽有这些烦恼，但也算得上是幸运的了。幸运吗？如果可以重来，我宁愿不要这份幸运。如果可以，我不想生在帝王家，我也想离开皇宫，去寻那海阔天空。殿下，你今日究竟怎么了？可是宫中发生什么事了？才没有呢，这不是与你闲聊吗？等日后有机会，我让皇兄下旨，准了你我出去游山玩水，蜀中、金陵，还有那南面海上，我们都要一同去看看。那可一定要叫上燕林。对，到那时候，燕林一定已经成为大将军，配宝剑，穿金甲，护送你我二人离开京城，一辈子也不回来。好。殿下，是时候该回宫了。不是准了我一日吗？怎么时辰还未到呢？天色已暗，圣上与太后娘娘都在担忧殿下的安危，若殿下还想再待一会儿，我等再次护卫殿下周全。不必了，我这就跟你们回去。是。宁宁，我先回去了，最近宫里事多，你便不要入宫来了。殿下，究竟发生何事了？一切安好，你就放心吧。走吧。这。公主今日好像不太对劲，难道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姑娘，姑娘，姑娘，我怎么了？我们方才听常卓说，说什么？他说听到消息，大悦城国叔提议联姻，圣上在考虑和亲之事。难怪他今日可
是为什么又提前了？什么又提前了？不行，我要入宫一趟。哎，姑娘，您说什么胡话呢？宫里这个时辰早就落月了。你们先出去吧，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大约何清，他会死的，不行，绝对不行，绝对不行，绝对不行。先生，啊，坐吧。公主要和亲的事，先生知道了。圣上还未下旨。先生既然知道，为何不早告诉我？你今日过来是质问我吗？先生，公主不能去和亲。正因圣旨还未下，还有机会能改变。你想搅进这件事里？他待我有多好，先生知道的。方才在来此的路上，我听到了一些言语，心生一计，但我又有一些犹疑，故想问一问先生。不如先下一局。我不善下棋，做不到一步多算，不是先生的对手。下棋需算计，确系一法。但如果讨论围棋，更多讲的是势，算计乃是数，若能得势，方为得道。是。棋盘若将玉，棋子若兵卒，自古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一子得失或许微不足道，但若积久成势，则难以疏导，积而成患。是以执棋者当因势利导，如治民治水。人和棋子能一样吗？棋子由执棋者拨弄，可人心却是各有一颗，自己长在肚子里。下棋能拨弄棋子，可人心若说要拨弄，时势推英雄，英雄造时势，人心向背虽然难料，但若不慎思明辨，旁人稍加煽风点火，心随势走，又有何难？学生明白了，多谢先生。不问了，已有了答案。不过学生想向先生借一个人用用。看看那薛氏，真是一群废物，他们处心积虑搞倒了永义侯府，导致边关无人可用，不能拒大月与关外。现如今人家逼到了关外了，还要堂堂一个大前朝推出个女儿家去和亲，才能保一朝平安。真是太有骨气了，办得太漂亮了。齐凡兄，酒可以乱喝，话不能乱讲，你喝多了。翁某清醒得很，要按翁某说，祸是谁闯的就该叫谁去填。干脆让薛氏的女儿去大月和亲不好吗？样貌也好，要身份也有身份，这大月肯定高兴啊。齐凡兄，齐凡兄，咱们换个地方啊。去，人多眼杂。哎呀，没喝呢，没事，走走走走走，没喝多，换个地方啊。哎呀，方才那人我知道，常来曾霄楼喝酒，听说还是个举人，叫翁昂，大伙叫他翁启凡，才华高得很，所以啊，恃才傲物，什么话都敢说。哎呀，怎么，江二姑娘不会是看上他了吧？嗯，不是吧你？看上他什么了呀？明星啊。市井之中
一二人之言或许微不足道，顷刻便会被埋没无息，但千人万人之言便不同了。我找你来便是为此。你想左右民心啊？不是左右，是因势利导。民心本就存在，每个百姓心中都有自己的一杆秤，翁昂如是，其他人亦是。对于大月的毁盟滋扰，对于公主和亲，对于薛家作为，百姓之中本就有许多谴责反对之声，只是这些都太散太弱。我想要的是让百姓的声音放大，聚成洪流，成为阻止公主和亲的力量。你混迹市井多时，该是认识一些人吧？这事啊，包我身上。不过吧。什么？要是想人多点，得要点这个。3万两，不够再找我拿。这，真的假的呀？看不出来呀，你这么有钱。原本是为另一个人准备的，没想到兜兜转转，用在了此时。不过你，这事你找别人也行，为什么非得是我呀？因为你姓薛啊，万一被人抓到，也是薛家的锅，与江家无关。事情查得如何？江尚书说了，那桩旧案藏得很深，因为朝廷赈灾的银两都打着特定的记号，我用生意场上的人脉去摸查，在黑市上找到了专门核销印记的银行，这才有了线索。说是当日薛家贪墨之后，用这笔钱买了大量的军需。通州军营的军械，还有此处的军需，这薛远到底养了多少兵？不是，他存这么多兵干嘛呀？造反啊？他胆子也太大了吧。此人急功近利，有这种想法也不奇怪。而且薛远心思极深，恐怕连太后也一并瞒了去。若真是如此，咱们对付薛家的计划就需要调整，免得他们狗急跳墙。宁儿那边怎么样？任姑娘大气，豪掷几万两，连眼睛都没带眨一下的。她为了救公主啊，真是什么都舍得出去啊。先生，外面周英之求见。周英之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谁啊？是个姓武卫。姓武卫？不是，来找你干嘛呀？他来，自然有来的道理。周银之见过谢大人。周大人深夜来访，所谓何事？实不相瞒，在下因为几次相助于二姑娘，在国公那边已经是受到猜忌了。我现在在姓魏这上上下下都受到限制，所以今夜特地前来想请教谢大人，银之往后究竟该如何行事，还望您给指条明路啊。我曾听闻，这定国公在京城附近养了一些未登记在册的新武卫，刑部最近也一直在追查此案。若周大人真有心弃暗投明，不如先细心寻找一些证据，届时我上报圣上，一定不会忘了周大人您的功劳。谢大人的意思，银之明白了。听说了吗？圣上近来在重查3年前的江南赈灾款贪墨案，据说那幕后之人正是那薛国公啊。是啊，当年江南死了那么多的人，若真是这薛家所为，那可不能放过他们呀。这事儿可大了，我跟你说，如果说当年这薛家可不止贪财，还一心揽权，严家就是因此被迫害。若是永义侯府还在，何至于要送公主去和亲？听闻前些时候，那薛大姑娘滥用新武卫职权，用流言陷害他人，事发后却未受到半点处罚，难道这就是他薛家的特权？凭什么就不是薛家把自己的闺女嫁到大月？这叫什么世道？对，什么理儿啊？这是
若是真要和亲啊，就得让薛家的女儿自己去，让薛家去。你说对不对？凭什么执行？这就是薛家只想不担责任啊！就是啊。薛大人，京中对薛家的言论有没有听闻啊？什么言论？谢某近日事忙，未曾注意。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坊间流传薛家的罪状，要让薛家交代，还说让薛大姑娘替公主和亲。总之，是对薛家很不满意。事情非一时常有，过不了多久自然会散。况且这些事，薛国公自会处理。无需你我操心。是，我们查我们的便是。你觉得这薛家的诸多罪状是什么人偷出去的？参与查案的人众多，被查的信物也更多，谁都有可能，源头恐不可追。苏兄刚才所做的诗真是绝妙啊。妙啊，如果在意境上再好一点的话。你就是翁昂？在下正是，请问公子是？你怎么打人呢？就是你大放厥词，在外面非议我们薛家。哦，原来是薛家公子啊。来，大伙快来看一看啊，看看翁某说的有没有错。这薛家横行霸道，仗势欺人，薛公子此刻的行为就是最好的佐证。翁某也算是功名在身之人，你就敢当街打人，若是换了你们寻常白衣，还指不定他会做出什么事儿来。你再胡言乱语，本公子就教教你如何做人。我等寒窗苦读十余载，辛苦考取功名，为的是替大道证明，是替不公发声，不是向你们这些强权屈膝求饶的。我翁某今日就算被你打死，也不改此言。好啊，还是个硬骨头。本公子今天就带你回去松松筋骨，把他们给我拿下。干什么？哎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放开！放开！放开我！你们薛氏一族都是败类，抓了我，我也会这么说。如今的朝堂，难道是你们薛氏一家的吗？啊！我。大家快看啊，薛氏心虚了，竟然想当街杀人灭口。你们还有王法吗？还有天理吗？敢说是不是？还有王法吗？你都放开我，不要再跑了，有本事你不要跑。哎，大伙拦住他，薛氏败类，有种你不要跑，站住。嗯，都听到了。哎呀，你让我把翁昂的消息透给薛烨，就是为了这种众怒局面？薛家终究是以武立身，不懂文人傲骨，更不懂文人之怒。这翁昂可不是他薛烨能打之人，他薛家就等着天下文士的口诛笔伐吧。你就不怕那个翁昂真被他们打死啊？先生不是派了刀琴保护吗？死不了。但是会疼啊。哎，难怪连他那样的人都会被你拿捏，真够狠心的。哎，混账东西，我让你好好在府里待着，你还给我出去招惹是非，你是嫌现在的麻烦不够多是不是？父亲，是那翁昂实在太过分了，他仗着举人的身份到处非议我们薛家，还说我们薛家是狼子野心，就该让他解去大约和亲。和亲事小，我薛家倾覆世道，连这点轻重你都分不清吗？就你这个样子，还想做我定国公府的世子吗？嗯，父亲，父亲，孩儿知错了，孩儿知错了，求父亲再给孩儿次机会吧。去，堂堂男儿郎，成何体统？给我起来！父亲，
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眼下若想挽回民心，只可顺，不可逆啊。父亲是说，顺着众意，让阿姐去和亲。求姑母救救硕儿，硕儿真的不想去和亲，求求姑母。倘若当日你为使那婚招去陷害江氏，未牵扯到薛家，哀家今日或许还能够保你。毕竟薛家势大，若送你去和亲，就像在圣上心里扎了根刺，他也不希望薛家和大月勾结。可你倒好，亲手把刀子递到了圣上的手里，让他有借口来削弱我们薛家。不过你那个昏招倒是阴差阳错的试探出了圣上的心意，你留下的烂摊子还有哀家来替你收拾。和亲之事，哀家就是有心也是无力了。今日愿意见你，是看在你在殿外跪求了几个时辰的份上，你就此回吧，以后也不必再进宫了。姑母难道真要眼睁睁看着舒儿去那凶险的大院和亲吗？只因是哀家的骨肉，他去得，你为何去不得？天家无父子，是你太蠢，不是哀家太狠心。姑母，姑母，求求姑母，求求姑母，姑母，求求姑母。王日礼，来人。姑母，姑母。东西啊！给我吧，宫中的路我都认得，想一个人进去，我自己出宫便是。是。下若想挽回民心，只可顺，不可逆啊。你就此回吧，以后也不必再进宫了。姑母难道真要眼睁睁看着舒儿去那凶险的大院和亲吗？心无畏，你爹哀家都拖入了如此的下场，你让哀家如何给你留情分？混账东西，哀家的脸都被你丢光了，光了，光了。圣上，今夜在何处安歇呀？秦贵妃的身子越发重了，今夜若再不去看她，恐怕她又要过来闹。圣上，定国公府薛大姑娘有要事要面见圣上。
叫他进来。是。圣上，那秦贵妃那边无妨，晚些再去也不迟。表妹对朕这个表哥向来是不亲近的，如今这宫门都要下月了，你怎么跑到朕这儿来了？臣女今来是向圣上投诚。你我本算是一家，何来投诚一说？圣上励精图治，正值当年，如今秦贵妃怀有皇嗣，本应是大权当握，但内有太后娘娘干预朝政，外有薛家根深难除，圣上行事处处受人掣肘，如今朝中虽有人挖出了能够撼动薛家的旧案，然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，要使君母倾覆连根拔起也非一日之功。圣上若欲向薛氏一脉举刀，臣女愿献绵薄之力。哦，你愿意做朕的手中刀？是。你可别忘了，你姓薛，朕凭什么信你？姓薛又如何？在父亲和姑母眼中，我不过是一颗棋子，胡用了，随时便可丢弃。既然注定要做妻子，那二叔自是愿意做这天下最尊贵之人的妻子。阿叔一夜未归，不会出什么事吧？丫鬟不是说他昨日入宫去了吗？他游走宫中侍奉太后也是常有的事情，我看不必为他担心，只是他这一次不顾我的命令擅自出门，等他回来以后必须家法伺候。嗯，王公公，恭喜国公爷了。何事恭喜啊？令爱昨夜留宿御书房，今晨已被封为贤妃娘娘，圣上命我来传旨，可不得恭喜国公吗？臣妾给太后娘娘请安。谁让他来的？滚出去！母后息怒。是啊，您可别为了一些上不得台面的狐妹子气坏了自己的身子。后妃每日给娘娘请安是宫规，既然您今日心情不佳，那臣妾明日再来。臣妾告退。叔，公主有话要同本宫说。为何要这样做？我做了什么？不知廉耻，自荐枕席。
公主不妨问问自己，我走到这一步，难道不是你们所有人逼我的吗？我何时逼过你？没有逼我。你我多年情分，可在你心里，我却不如一个江雪宁。我与林慈王天生一对，可他却爱上了一个什么都不如我的江雪慧。他不愿娶我之时，你在哪里？我被薛家视为弃子之时，公主殿下，你又在哪里？而今，大月来犯，该去和亲的人是你，又凭何要我代替你去？所以你觉得，你做的这一切，是对的吗？你与我论对错。公主未曾尝过一切都失去的滋味，等到了那一时，便会知道，所有的人都会同我一样选择。这世上只有胜败，没有对错。他竟真做得出来。我原以为他骨子里该是傲气自负的，没想到时意事变，他竟这般自甘轻贱。不过天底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此事外面已经开始议论了，他便是得了妃位也坏了名声。他看似坏了名声，却保全了自己，眼下死局又回到了公主身上。圣上还是未能下定决心下旨。那可是朕的亲妹妹啊。可她也是大前的公主，理应为圣上分忧。如今圣上面临两难，既不放心燕家，又不能把兵权交与薛家，朝中无强将可用，开战并无胜算。臣妾也觉得此时不战才是上策。何出此言？大越王权更替，新王登基，若说他们真的想打，倒也未必。依臣妾看，这只不过是大越新王想要立威，收服大越民心的手段罢了。但或许和亲才是他们更想看到的结果。大越狼子野心，和亲只是扬汤止沸，若真的是让芷衣远嫁之战，那朕的脊梁骨都得被天下人给戳烂了。臣妾知道圣上为难，但战败才叫和亲，咱们此时一亲只是休两方之好，若一桩婚事能够免去一场战事，天下臣民只会对圣上感恩戴德。其实说起来，芷衣年纪也不小了，本就到了该嫁之龄，芷衣远嫁不过是权宜之计，待日后边关稳定，圣上牢牢握住了朝堂，咱们再把他接回来不就行了。帝王卧榻，最忌他人酣睡，圣上不可能无缘无故封他为妃，尤其是在这种风口浪尖的节骨眼上。想来想去，答案只有一个，薛叔自断羽翼，划清界限，从此调转枪头为圣上对付薛氏。在对付薛氏这一点上也算是好事，但对公主不是。若公主当真和亲而去，来日与大约开战，她就会第一个死。你怎么知道一定会开战？
选择。